就是阮小姐啊，我就是伊的查某囝，我做凊彩哦。啊，那伊就是伊是啥？伊我的朋友啦，啊，毋过人阮还袂熟悉咧。姑娘，自我介绍，在下姓林，名小芳。哼，本姑娘才毋管你是大风也是小风。哎呦，小姐，啊，你对朋友讲话哪会遐尼无礼貌？啥？你惊着？哎呀，你既然敢要来找阮阿爹，就我先来对付你。哎，姑娘啊，啊俗语伫咧讲哦，你要相拍嘛，得三分礼。哎呦啊，你赤白白死去你小姐风度了。嘿，对，小姐。点去？哼！你不自量力啊！会讲汉，也竟将本宗死定汉。在下多处有事办，你情着罪恶如风啊！哼，一你是来自迄个正气党，必定是受命才来分赃。有事着甲我来当面讲，姑娘一人较担当。我虽来自啊，正气党并未受命交本宗啊。那呢？你来这是要创啥物咧？求问大名来拜访，恳求尊主受武功。哦，原来你就是来找阮老爷要学功夫的哦。哎呦，你家己的人，恁家己的人嘛。对嘛，本来咱就是家己的人啊。谁啊？你家己的人？啊，家己的人是拄则你家己讲的啊。人我是讲伊，啊，毋是讲你啊。啊，阮两个是共阵的，有伊就有我，有我就有伊，零交零，风交风，稳固的交动戆，凊彩要当着我这个差不多。是姑娘，希望你殷勤。那凭你也阁无够资格通见阮阿爹咧，尤其你是正气党的人，哼！哎，小姐，小姐，小芳啊，伊无咱去，咱要安怎？这就是仁爱善终，早就甲正气党有过节。林小芳，那真是去投靠仁爱善终，正气大，你会惹上麻烦。阿爹，咱若安尼讲，徐阳君毋就会收留小芳咯？啊，替小芳来找咱正义堂啊！只有这个可能。阿爹，若安尼讲，这个徐阳君无叫袂记你10多年前，甲咱正气堂迄段的过节。本来这段过节已经被岁月甲伊冲淡，只因为两家兄弟在济阳开镖局，也就是因为保镖必须经过仁爱善终，所以常常有纠纷。最近又搁听伊讲，两家兄弟杀伤徐英坤的家母，而徐英坤的查某囝带人大闹济阳镖局。现在又搁加上一个林小芳，我看这场的艰苦是无法度通避免。阿爹，既然无法度通避免，咱就爱事先提早准备啊。对啊，咱搁哪里惊的咧？看到无？是啊，盖拼，对啊，盖拼，盖拼，我拼，
骹下，哼，也想要甲池英坤交手，真是唔知影天偌悬地偌宽。阿爹，既然萧峰已经刀阔仁爱山庄，那你明明就是甲咱郑启堂为敌。阿爹，你无必要搁为着洪斌的死，来伫咧受内心的苛责啊！对啊，何况阿爹，你这10年来，照顾着刘小凤，甲你亲生同款。既然你敢要甲咱为敌，咱也毋要搁再顾虑遐尼济啊啦，咱应该着要想一个办法来对付才对啊。阿爹，你本来将雅英的亲事要配合萧峰，那安尼现在这个愿望你已经无法达成，不如照孩儿的意思，咱来将雅英的亲事。许配合几家良心。是啊，这是门当户对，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啊。是啊，尤其是迄纪家良的功夫绝顶，伊若是互咱做竞赛哦，安尼敢是增加咱正气堂一股力量，到时阵啊，也会当来对付着池英坤。听林小凤以外，你甲雅英相配的人，纪家确实是一个最适当的人选。哪样？拄则，甲恁阿爹伫咧讲的话，你拢有听到？看来，阿公的心愿是无法度达成，有一定是你甲小凤无意。阿公，小凤伊投靠仁爱山庄，就表明伊甲郑启堂为敌。阿公，仁爱山庄甲郑启堂有甚物亲手代关系？其实也免个算是什么亲手代位。10几年前，池英坤甲我各守南北两地，人称南北相约，因为保镖冤家，常常有冲突甲纠纷。我甲池英坤从来毋捌交过手，有真侪江湖上的人想要看南北相约，一决胜负，所以就从中挑拨是非，因此郑启堂甲仁爱山庄就变成不能两立的局面。10年前，
阿公风倒了后，事情则无搁再闹大。徐英坤也守着伊仁爱山庄，不问江湖。想到最近，张家兄弟又搁惹上麻烦，如今又搁加一个林小凤。是英君，伊敢才是会收留小凤？我想伊会收留，因为小凤的意志坚决，徐英坤一定会被感动。可是小凤，伊若是真是绝对正气动人，我著甲伊拼命。那样，你的心情我真了解。阿公对不住你，希望你将小凤甲伊放袂记，将过去的一切，拢总甲伊放互袂记。我会甲伊袂记的。讲，迄多一只鸟啊，好求求，好甲三更一半暝，找无成。多一只鸟啊，好求求，好甲三更一半暝，找无成。嘉英小姐，你来偌久啊？在下已经来真久。看你的独自，泪盈眶，莫非你思念恁那个木的马桶？中游的旧地，水往北山岭顶啊，念的小风，此事甲你全无关，不免你多事来你啊人还。雅英小姐，恕我不该啊，用事管了你的雅英，你不遐烦。嘉英小姐，在下向你赔罪。唔免，姬公主，我甲小凤斗阵有10年的感情，这你拢知影，为什么你要搁踮遮甲我高高的？我无甲你高高低，我只是介意你而已。有一件代志，我必须爱向你说明。不管讲恁老爸
是毋是曾经答应过这门的婚事，或者是杜老爷伊点头要咱两个人成婚，我都拢袂去娶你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是要娶一个互相相爱的某囝，而毋是这款强迫来的婚姻。暂且莫管你是毋是有爱我去嘉良介意你、爱你，这是永远袂变的。也搁有，现时郑启堂宿命无定，我会为郑启堂杜老爷卖命，但是。正是因为我介意你，才安尼生做的。请你了解我几家良做人，在下顾体。关我事关，今仔会对遮来的？迄个代志手过来，后壁拍迄记是昆仑岛嘛？伊甲郑启堂有关。阿爹，怎么样？伊邀请到关外使馆，要来讨断臂之刑。阿爹，若是勇勇你若唔出去，你一定会遭到杀害。我已经奉告，必须江湖信息。阿爹，这事关着性命安分。阿爹，你若唔出面，咱杜家唔知要死伤偌济人。阿爹，你虽然已经纠正，受到江湖人人的尊敬，也唔过一款丢面呢。阿爹，你若是唔出去，伊是会抢入来，结果你就是要。阿爹，你敢会用你讲为着小事，你甘愿来死在苏明勇的手中？阿爹，你敢用你目睭金睛来看你杜家的人来受人杀害？阿爹，你唔能够再有敌了，叔。叔，杜林唔是个对手。康官，我必须爱起金刀，才会当替关外所关心。杜老前辈，这件代志无得你违背信守。朱明勇由在下来对付对样的。
师兄呀吼，真无差不多啦，已经等很久啊，你看日头拢要落山。我论偌久，我就要等。师兄啊，其实搁等的根本就无路用。来，我带你来去找别人。哎呀，我要等，我一定要拜齐英君做事。是安那，得较来拜一个。当然是观音。好啦好啦好啦，要等，我陪你倒来等啊。免搁再等啊！阮阿爹袂见你。别啦，相公，我来请。公主啊，请。才好，啊，你咧请啥物啦？伊啊，伊是我的朋友呢，伊要来找我的啊。我唔准你入去。啊，小姐啊，阮阿爹有看，伊绝对唔见正气动的啦。我非去不可。哦，要若安尼，就爱看你是毋是有本事，通通过我这一关。安怎？动手啊！假使你若是无胆量者，就真是无本事通我拍败我，就免想要进入阮阿爹。嘿，伊毋是无本事呢，只是伊粒胆较细粒淡薄，毋敢伤害你啊。哦，哼，要若安尼，就紧走。此公，我得罪。